你们有没有这样的闺蜜，自己当牛马，恨不得全世界都是牛马，一大早就叫我来这给她的豆角拍广告，豆角都给你摘好了，来，进来。住的都比你好。哟，这个豆角长得比我皮肤都漂亮。你总以为那种带虫洞的、带眼儿的、带锈斑的、曲里拐弯的才是放心可以吃的？别人除虫靠打药，我们除虫靠蚊帐。好不容易飞进来的2个虫，你看被碾死在那个板板上了。市面上的豆角那么多，谁知道哪些是沙藏里边的豆角啊？我们的豆角出了这个门就自己带着身份证，丢一手，哪块地种的，啥时候长的，全部都在这里头。读过大学种地就是不一样，豆角可以蒸着吃、煮着吃、炸着吃。你们还知道豆角还有哪些吃法呀？好，拍完了，拜拜。